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胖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小胖挑战日志。那今天呢，依旧是在体育院进行会诊。那昨天去拍的 CT 片子呢，已经到了，然后跟医生看一下到底什么情况。现在会诊已经结束了，那医生就说呢，在这里的骨折呢极其少见，那如果是疼痛感消失的话呢，需要6到8周的时间，那愈合呢就可能需要更长时间，因人而异。那我也问医生，我这骨折的地方还有受伤的颈椎，除了等待它自己长好或者理疗之外，有没有一些其他方法就更加积极的去治疗，让它好得更快呢？因为5周之后呢还有世界杯的选拔赛，而且今年还是奥运年，所以我需要更多的时间来准备。我太难了。那医生还打趣地说，我这翻4周脸先着了地，才折了这么一根骨头，已经是万中无一的幸运了，你就先保命然后再去谈梦想吧。我晕，我一下子的话无力反驳他，你知道吗？烦死了。不过我下来回想了一下，那我们运动员每天拼搏训练存在的意义，不就是在赛场上去证明自己吗？对吧？那运动员受伤肯定是家常便饭，那运动员如果一遇到困难就退缩，一遇到问题就避让，这不是运动员的精神。我所理解的运动员精神必须是迎难而上，把困难踩在脚下，就是骨头能随便折，但梦想不能折。我信你个鬼，你这个糟老头嘴坏得很。好吧，那今天就聊到这，那无论如何积极去面对和治疗伤病，那争取早日回到训练。那我是小胖，咱们下期再见。